大家好，我是短剧制片人 Maggie， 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4月第2周的上榜短剧点评。说实在话，本周的热榜短剧可能是我们开播以来整体质量最为平淡的一期。为了不浪费大家时间，我们直接将时长压缩到了最短，毕竟宁缺毋滥，我们的选择标准绝对不会因为市场波动而降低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一起开启今天的短剧之旅吧。我们来讲的是4月第2周的。这周总体来看，好的也没多好，差的呢就都也没什么特别想骂的，所以我就挑出了几部推荐的剧，还有一些有趣的剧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推荐的第一部是舒彤主演的，叫《弟弟班主任居然是我初恋》。这个从题目上大家就能大概猜出来，这个男主的弟弟，他的班主任是他的初恋。关键呢，这个初恋还是这个男主把他甩了，那等于说这个弟弟夹在中间，有点像受气包，后来有点像是一个推动互相的关系的这么一个作用。其实呢，女主还是互相喜欢的嘛。我前面觉得这个设定还蛮有意思的，后边的话就有一点就是平了，两个人怎么着也走不到一起，或者是总是有一些误会。然后来回来去的拉扯，这是一个很神奇的推荐加吐槽剧。我想吐槽的点是因为舒彤这个妆造啊实在是太丑了。何止舒彤丑啊，那女孩妆造还行，可能她本身她整个长相就还不错，因为舒彤其实也挺吃妆造的。她最早几场戏的那个头发呀，上面是吹起来的，然后中间没吹圆，是凹下去的。他整个头是个蘑菇一样，就特别丑。有好几场戏，那个口红就特别的红，像是给这个女孩用那种口红一样，就特别的丑，就给她弄得很奇怪。这个应该是后期调色的原因啊，就是妆造和调色吐槽。整体故事就还行吧，前面比较有趣，后面就一般，就随便放那儿看的那种。那你有什么补充的吗？从整体来讲，它就是一个破镜重圆的故事。但是我代入不了，这两人没有任何 CP 感，在我看来，可能确实就是个人感觉吧。反正我觉得还行，好吧，因为确实本期的故事都很一般，还有比较排在前面嘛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行吧。我下一个推荐的剧叫做《穿书后女配才是5个哥哥的真团宠》，这是一部女频古装甜宠逆袭穿越的剧。这个女主是穿书的，她穿到了一个恶毒的妹妹身上。这个恶毒的妹妹有3个哥哥，她自己呢就比较娇气，也看不上哥哥，就是性格也不是特别好，嫌弃哥哥穷。但是因为女主看过原著，她知道后面3个哥哥都发达了，所以呢，她穿过来之后就想，我一定要通过做生意赚钱，然后帮扶这几个哥哥，大家一起改变命运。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这次有3部是一样的，就是同一题材，一个是这个，一个是那个我上周推荐的那个。对，这个有点像，是挺有趣的，比较轻松有趣。我感觉是他跑免费端应该跑得不错。你要说他有多大的这种强情绪，他确实也没有。但非要勾着人充钱，好像也不一定。如果放到免费端，它的整个效果应该不错。下一部我推荐的剧。叫做《静吻浮光》，这个名字特别难记。它是一个都市甜宠现代情感的这么一个剧，也是本周的新上榜的一个短剧，目前排的是21名。它的设定呢还是比较有趣的，它的主角是一对闺蜜，然后呢，她们俩呢是嫁入豪门，嫁给了这个豪门里的老大和老二。他们以为是做这个老大和老二心中白月光的一个替身。所以呢，作为替身，她其实是一个喜欢健身的运动的一个女生，她就必须装病，作为一个柔弱的美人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女孩就是吃斋念佛，要吃素，要做得很淑女的这个样子，其实她根本就不淑女。就是这么一个形式。慢慢的，他们跟老大和老二相处中间之后，就发现其实老大和老二的白月光就是他们本身。我觉得这样其实真的挺好的，比那些整天思来思去的那个要好太多了。思来思去的主要是挑动某些人的神经嘛，那这种就是属于付费端，就是吊着你赶紧充值，让你气，你气的时候就是要想后面怎么把你打回来，你就要充值。但是现在呢，因为免费端也起来了嘛，红果这一块包括整个付费端确实跑的也不太好，所以呢，我觉得会有更多这样子
不用去挑起强情绪的，但是比较好玩的，或者是比较种田的，总会有一些小惊喜的这种稍微平淡一点的这种剧会越来越多，我是这么觉着的啊。我也觉得人情绪一直被吊着是会很累的。是的。而且像现在同一个套路，可能大爷大妈们吃的也差不多了，不吃了。那这个剧感觉节奏上面没有那么好。怎么说呢？他们之间的一个互动和推进少了点什么东西。我觉得节奏推进有可能他们没有强目的性，有没有是这种可能性？因为他们已经嫁入豪门了。有可能。我觉得这种要做的话，他不是说什么时候把自己这种隐藏的拆穿掉，我是觉得你应该是做他们这种反差。就打比方说，这个肌肉女她是个健身达人嘛，但是她要装柔弱美人。她的那个老公有一天被刺杀了，她上去啪一下子空手夺白刃，把那个仇家给干倒了。结果发现自己掉马甲了，然后又要去装那个柔弱。我觉得他是用不同的小事情的反差来做戏曲效果会好一些。对，你说的没错，因为它整体的故事确实是缺乏一个大的钩子。但是我感觉其实这样挺好的。剧本如果说是10分满分的话，我可能给他打个6分，但是它的这种突破性，我是可以把它放到推荐里边加个2分。这应该是我们这几个月里以来看到的比较故事层面、设定层面眼前一亮的啊。虽然不是特别的创新，但是总归比一直那种虐心男、虐心女这种要好。然后我下一部推荐的剧是一部女频穿越古装情感的剧，叫做《皇后你别跑》，它也是一个偷听心声的这个设定的剧。这个女孩在参观博物馆，里边有一个皇帝的头盖骨打磨成了一个酒碗，她正在欣赏的时候，哇，这个皇帝太惨了，然后她就噌的一下穿越到了这个年代，而且进入这个年代之后碰到那个皇帝，皇帝还能听到他的心声，就知道自己悲惨的命运，他的脑袋要变成一个酒碗。这个男主就在想，我要听一听你的心声，你到底后面知道些什么。总体看来还比较轻松，我觉得是可看的类型。反正因为本周上榜的确实剧也就那样，所以我把它放到了推荐里边。还是偷听心声的这么个梗。然后想吐槽的几个点就是那个男扮女装的花魁啊，一出来我整个人我就绷不住了。为啥？他丑了吗？那个男的应该不丑，但是他那个装扮呢，实在是有点恶心。好吧，就是你很难想象这个人的长相怎么成为花魁的，你知道吗？一看就是个男人啊。应该是选角的问题啊。最后就是那个皇帝说我要遣散后宫，这从来没有碰过后宫的其他嫔妃，就是双节，我整个人又不好，就真的不至于如此。我觉得有趣的第一部剧叫做《人到中年再上岗》，这部呢是女频中年逆袭职场的这么一部剧，现代剧。你知道为什么我把这个第6起来呢？这个剧本大概是半年多以前，当时就看了一部剧，故事也是一模一样，但有趣的点呢，是因为原版剧本里的日本改成了这里的漂亮国，就是美国。大家也知道，美国现在对中国加了125%的关税吧，加了这么高，东西也卖不出去了。所以就是我们发现这个短剧它的紧跟时事的东西真的是非常快。我下面我觉得第2部有趣的剧呢叫做《那年那雪那个醉酒书生》，它是一个男频逆袭穿越的剧。这个男的呢就是穿越而来，然后穿到了古代。他那个设定特别特别快，一来他说呀我穿越了，我怎么穿越到这里？当时他穿到那里边有个女将军差点把他杀了。但是后面呢，他凭借自己的一些现代的技术，给女主做了一个类似枪的一个东西，然后去慢慢的活了下来，也没什么特别，因为他处于就是能看的行列，所以呢，我也没有放在推荐里边。对，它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突出的点，这个就是很中规中矩的一部男频逆袭剧嘛。
就是这个皇子太丑了，然后别的我就没有什么太大的槽。下一部就是我觉得有趣的剧，叫做《进山》，这是本周的一部新上榜的剧，它是南平乡村逆袭的一个剧，它把这个东西放到了几个人到山村里去，这个故事环境是放在山里边这么一个设定。我们看了这几个月的剧，确实是没有看到这一个壳子，只是想把这一点提出来。故事嘛就那样，我觉得一般。我不太能看得懂这个故事。哎呀，没事儿，装逼，它就是套一个壳子都可以装逼，稍微有一点创新吧，我觉得。下一个我觉得有趣的剧叫做《天降后妈》，我突然多了9个姐姐。这是一个南平家庭神医都市剧，它也是本周的一个新上榜的剧。大家去看这个题目，就是大概就能猜出这是什么故事。说他的老爸娶了一个后妈，结果这后妈有9个养女，然后后妈说：“哎呀，我跟你爸这么多年都这个工作什么的没休息，我们去旅游的啊，你要照顾好我的9个女儿。”然后他就要照顾这9个姐姐，再加上系统这么一个强设定，然后获得了武术的功能、鉴宝的功能，就什么设定都往身上加，然后就传了这么一个乱七八糟的故事。我觉得它还是可以看的。我看完的评价就是好神经的剧。对，但是它没什么很奇怪的地方，就是看着好玩，看着热闹还是可以的。最后一部是排名第55名的一个女频悬疑都市题材剧，叫《谜语》。它是一部难得的悬疑剧，因为我们之前提的带悬疑的都是像蛇缘的这种，它的钩子还是人性，就是带一点软色情的元素。但是这一部剧呢不太一样，它是难得的悬疑剧。这个女主的妹妹，她一开头的时候就写了一个遗书，就啪就跳楼了。然后这个遗书看了之后呢，她奶奶看到这个遗书，她奶奶也跳楼了。后来在葬礼上的时候，他的爸爸看到了遗书，他爸爸也是自杀了。最后他妈妈呢也是过了一段时间看到了这个遗书，看到遗书之后，3年还是几年之后，把这个遗书的内容告诉了这个女主，这个他妈妈又啪又跳楼了。这个女孩就被这个警察抓起来，说你到底是出生什么事情？这个遗书上到底写了什么？就是这么样，就一直吊着你去看。所以我觉得整体还是可以的，包括它的镜头、节奏、音乐，我觉得用的都是很好的，就它是吭吭吭的那种节奏，也就证明了我之前探讨过的事情啊，这也是我的一个观点。我觉得在短剧里，悬疑题材很难做，我觉得这个已经算是做的比较好的悬疑了。它也只撑到了30集，这个故事就讲完了，实在撑不下去了。因为作为纯悬疑导向，要勾着人看下去的话，人是真的要动脑子的。如果观众一旦动脑子，一旦想清楚了谜底是什么，他可能觉得没意思，他就不会继续往下看了。我的一个观察吧。但是这个剧还是挺有意思的，因为是难得的一个比较悬疑向的东西，所以我把这个剧提出来说一下。他这个谜底揭示的其实非常的合理。心理变态，这是全家心理变态，为了给他这女儿报仇，直接去把那男的杀了就行了呀？为什么还要再培养一个和他死去的女儿一样的人，然后再去报复这个男的？我真的很难理解这种狗屎逻辑。这倒也是，反正你不能细想，这就是悬疑跟短剧它中间的一个冲突的点。就悬疑你必须得想，对吧？你一直琢磨嘛，你的理性就上来了，然后你再细细琢磨一回想，这事儿就不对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悬疑这个类型就是跟短剧是有冲突的。我觉得应该能够找到一个平衡点吧，我觉得应该还是有一些办法，但是因为我只爱看悬疑，你让我去做悬疑，那个我感觉我的智商做不了。但是我想应该是有一个点的，我相信后人的智慧。那你也要相信前人的智慧。好了，今天的榜单点评就到这里了。从专业角度看，这种平淡期反而很有意思，它反映出当前短剧市场正处于内容的调整阶段，可能是创作者们在酝酿新的突破。作为从业者，我反而更期待接下来内容的爆发。想问问大家，你们最近有看到让人眼前一亮的短剧吗？或者特别期待看到什么样类型的短剧呢？在评论区告诉我，说不定下期就能为大家做专场推荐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，虽然这期内容不多，但是我们的诚意不变。下周同一时间，期待带着更精彩的内容与大家再见。